吃饭。什么是答案？是落叶说秋天真好看，被河流哭着打湿了衣衫，它依然飘走。什么是相爱？是留不下，所以话要开。是明知那站台无人归来，也声声呼唤。小小蛙儿你莫怕，莫怕风儿吹落满山花，莫怕蝉只喧哗一下，人间留不住的最美啊。小小蛙儿哟你莫怕，莫怕大雨匆匆地落下，一个人也像一滴雨，天空到泥土时回了家。我们去看短暂的花吧，去爱终将逝去的爱吧。蝴蝶明年不回来，会不会来飞啊？我看到路边人家这个自己家种的这个豆角，我想给他买回来，就是随便一炒，不会像那个超市整个炒都是嘎巴嘎在阳光上好的日子，朝着山上走。什么最不